Hello，大家好。看到本期的视频标题，大家都知道，本期视频呢是一期救活新政。在2022年5月8号的时候呢，我发了这个博客视频呢，应该也是没有玩几天就发了，讲的应援机场，然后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智联机场，也是首次有机场把智联机场这个价位打到了1元这个价格上。在这1年半的时间里的话，有很多的智联机场开业，也有很多的智联机场倒闭。也有很多机场挑战过应援机场的地位，但他们都失败了。然后应援机场也经过大热门，大热门的时候，它是墙内知名度最高的机场。然后甚至对于自己的贴吧，还经过低谷，低谷的时候呢，是流量砍到了1/10，特别少流量。甚至还有一段时间上过中转，是吧？忘记了。现在咱们就来再测一下应援机场。那现在呢，他们家测速的策略是比较严格的。其实这期视频呢，几天前我就想发了，但是大家不要用他们家测速，因为我测了一次速，限速限了我好几天，然后就是跑两三个节点，后面的节点全都给你限速，现在从零了直接。然后跑流媒体我也不敢跑，我怕再给我限速这样的。所以说就手动测速吧，测一下他们家油管什么的速度。然后讲一下价格，12元年付，每个月500G，15元一个季度。也就是说是5块钱一个月吧，每个月400G，我也不知道这个价格为什么这么定啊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我看过，确实是这个价格。然后7元一个月是8T 的流量，相信一般人是用不完这个流量的。他们家呢，全部是用的约炮节点。现在的约炮节点的话，像 AZ 已经 GG 了，基本上全都是最廉价那种 AWS，然后还有一些 AZ 的除去香港的一些节点这样的，可能以后有 VU 这个没测。没测，不敢测，我怕再跑一次再把账号给限速了。他们家最大的一个特色的话，就是邀请用户每次都有循环60%的返利，循环返利。但这个太恐怖了，真的。这也就是他们家这个面板是 VRB 的面板，不是 WCMS 那种，个人可以买多个套餐。如果能买多个套餐的话，我直接把我账户里的余额用来买套餐给大家测试了。他们家这个余额呢，只能在本站消费，不能提现，而且也不能自己邀请自己这样的。并且协议呢是抽定协议，放到现在的话，很多的智联机场已经换上了最新的 CSDL2 的那个协议了，但是我感觉在噱头方面是大于实用的。因为 CSDL2 的话，你怎么说呢，对于移动和联通来说的话， CSDL2 协议并不会带来太高的速度提升，基本上没有提升，并且还有 UDP 被阻断的风险，对吧？而对于电信来说的话呢，上 CSDL2 可能会好一些，但是仅仅只是福利电信用户，毕竟它是 UDP 协议，毕竟阻断的概率会高一些。然后看一下本次使用的节点，抽进的日本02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确实是那个机场。然后打个油管，找一个 4K 视频吧。我使用的是移动宽带啊，你电信宽带就不要去想着购买这种智联机场使用了。CSDL的勉强可以，CSDL协议的话。然后就是说有点慢，大家等一下，现在是在跳过广告的阶段。好了，进入视频正题。 1080p 13000 4K 48000，刚开始第一遍跑的时候速度到了100000左右的，怎么这一遍就只有20000了呢？换一个节点试一下，换到新加坡。然后速度方面是，妈呀，16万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太离谱了，这个速度，16万，我的妈呀！而且我这还是北方用户，相信南方用户使用的话，速度会更好一些。15万，16万，怎么样？20万，20万，兄弟们，20万，移动晚高峰测速20万，我的妈呀！应援机场 WiFi DS 永远的神，真的，真的不愧当时我给他永远的神的称号，1年半了，依然如此坚挺。
现在可以放心的继续去购买应援机场了。如果你当做备用机场使用的话，这个机场说实话作为最容易跑路的直连机场，而且还是单价每个月1元左右的机场呢，能坚挺到现在确实都不容易，并且还被推上过风口浪尖。大家都知道很多机场倒闭并不是因为成本原因，并不是因为运营的关系，就是单单的因为它处在了风口浪尖那个位置上，它不得不跑路，而应援机场坚挺到了现在。所以说它是灵车中的战斗机啊，灵车机场中的战斗机。那本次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